雪佛兰别克开空调的时候或者加速的时候有异响，这是一个小通病，知道要可以省200-300块钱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今天有一台别克英朗，这台车在启动开空调的时候，皮带那里发出气气的异响，如果不开空调的时候就没有。其实这也是一个雪佛兰和别克的一个通病。这个问题很好解决，等下我就带大家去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启动发动机开空调来听看一下异响，大家有没有听到这个刺耳的声音？这其实是别克和雪佛兰的一个小通病。这个故障其实是发电机皮带单向轮的一个故障。等一下我们先把这个发电机给摘出来。现在这个发电机我们已经摘出来了。等一下我们就把这个发电机的皮带单向轮给摘出来，这个是要专用工具摘的。现在这个皮带单向轮我们已经摘出来了。其实这个皮带单向轮是可以单独更换的，不用更换整个发电机，这样就可以节省了200-300块钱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新的皮带单向轮给安装回去。现在新的皮带单向轮已经安装好了，发电机我们已经安装上去，等下我们就启动看一下还有没有异响。现在我们已经是启动开空调了，我们可以听到没有异响了，说明这个故障已经解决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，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